Hello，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日更博主赛季特。我最近一直在研究从一个普通摄像头布置成一个智能的可接入的摄像头，通过软件层面呢，本地实现一些物体或者人体的自动检测、人脸识别、自动化警报。其实市面上有很多针对家用的摄像头，它们其实都已经有了这种 AI 的功能，但是它们 AI 的这些功能呢，是需要发送到云端的，用户呢也没有很多的控制权，然后它的自动化也是比较有限的，没有办法我们自己用户来设置，来更精细化的去管理。而我这套教程呢，主要是摄像头可以完全的隔离网络，数据呢全部是在自己的手上，自动化也不依赖互联网，所以呢，这对于一些对自己隐私比较敏感的人群使用，但也可以自己 DIY 来玩一下。首先呢是摄像头的选择，摄像头呢是必须支持 RTSP 推流的。我买的是那种工厂 DIY 的，大家直接淘宝搜 IP 摄像头就能找到这些工厂 DIY 的摄像头。像小米之类的一部分的品牌摄像头，它是不开放 RTSP 推流的。但是有一些平台它是开放的，所以大家需要买之前去问清楚。接下来我们需要安装我们的 Home Assistant。Home Assistant 呢，我之前也有很详细的教程去说明，我这里就不重复了，大家可以在我的博客上面看。我们这里已经给出了这个视频的链接。然后呢，我们需要安装 MQTT，这个其实也是非常简单。我们到这个可用应用里边，我们直接搜索这个软件，然后我们点击安装。这里注意，我们今天所有安装的软件，它的名字，这个应用名称必须和它的这个名称是一模一样的。因为我这里下面有很多那种内部的 DNS，如果你不一样的话，你的内部 DNS 也就和我的不一样，最好是跟我一样，避免你自己搞不出来。然后我们复制它这个名字，下一步，这边有个认证方式，这个认证方式我已经测试过了，最好是不要开启。开启后的话，我们是没有办法去改它的密码的，因为这个 MOS 的这个 MQTT，它的密码文件是一个只读文件，然后呢，它也没有映射出来，所以呢，我们就在内网下面我们就不开启这个认证方式。但如果你觉得不安全的话，怕有人连你的这个 MQTT 的话，其实很简单，我们先接着下步。这边网络我们选择 Cluster IP， 意思就是不映射端口。这样的话，就只有这些 APP 互相可以访问，你在外面是不能访问的。所以即使是不设置密码，也是比较安全的。然后下一步，这里默认就好了。下面就全部默认，然后一直到保存，让它部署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我们就需要在 Home Assistant 里边安装 MQTT 集成，和我们刚刚安装那个 MQTT 的服务进行连接。打开你的 Home Assistant，然后我们点到配置这个服务集成，然后我们添加集成，搜 MQ， 这就有 MQTT 了。因为我这里面已经配置过一次了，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再配置了。我们就按照我们的博客来说一下。然后它会让你填你的那个 host， 也就是它的链接。如果你这个 MOS 这个 MQTT 和我的一样的话，你的链接就是这个，端口就是默认端口。然后呢，我们需要安装 Frigate。Frigate 呢是一个 NVR 的服务，它就是可以实时的录制、保存监控视频，它也支持一些物品的检测，也可以支持人体检测，像猫啊、狗啊、自行车等等。它会检测到这些物体，或者是有东西移动的话，它就会把前面后面的视频录制下来，然后进行一个截图。它会把录制的视频和截图全部保存下来。所以呢，它是一个比较好用的 NVR 服务。接下来我们就来讲一下怎么安装。其实呢，这个 Frigate 我们社区里边有，但是这个社区的 Frigate 还在处于一个开发阶段，它需要一个大量的重构，它的功能代码是比较复杂的，所以我们就不用社区的这个 Frigate， 我们来自己安装，因为自己安装是比较简单的。我们需要使用这个 Cluster APP， 也就是我们的自定义 APP。但是在安装这个自定义 APP 之前，我们需要创建它的配置文件夹，还有它的配置。这里呢，自己要创建数据集或者是文件夹来存放它的这个配置，还有它以后的这个文件。
我呢创建了一个 camera 的这个文件夹，camera 文件夹呢我创建了一个 FreeGate， 然后在 FreeGate 里边呢，我们创建了这个 config.yum， 也就是这个，我这里就不打开了，我们看一下我的这个博客上写的。我们需要把这个文件复制下来，然后粘贴到那个我们刚刚创建的那个 config.yum。我们需要修改的地方，第一个呢是这个 MQTT。如果你的，我刚刚说了，如果你的安装的时候应用名是这个 MQ 是这个名字没有改变的话，这里就不需要变。然后呢，这边我们主要修改的是这个 camera， 这个意思就是摄像头。然后这个 CAM 呢是你的摄像头名字，这里大家可以自定义，随便。如果你不想自定义，叫 CM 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呢，它其实是支持很多摄像头的，不止一个摄像头。如果你想添加更多摄像头，只需要把这个 CM 这边复制一份，最好保持它的缩进，这样复制一份，然后再粘贴一份，然后把名字改一下就可以了。另外呢，我们还需要修改我们的 RTSP 推流的地址，这就是你摄像头的地址了。你可以自己去找，或者是你问厂家。然后呢，这边是探测，也就是我们检测到人或者什么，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object， 就是物品，它可以探测人，像这边什么卡车、摩托车、猫狗，这边我都已经注释掉了。如果你需要，你可以把这个注释打开，注意要保持它们的缩进是一致的。同理，这边探测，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我这里给它设置的是 720P 的这个像素，然后帧率给它5帧，你可以自己去改，你可以去改更高的分辨率、更好的帧率等等。然后这个是 record， 就是录像，检测到人它会自动录像，然后保留天数30天。同理，这个是截图，就它检测到你上面设置的人、猫啊、狗啊什么的，它就会自动的截图。然后呢，其实这个 FreeGate 它涉及一个探测的东西，默认呢我们这里是没有设置的，默认是使用 CPU， 其实它官方推荐用那个 TPU， 就谷歌的 AI 的这个TPU， 但这个东西买不到，几乎是很难买的。所以我这里面没有设置，大家可以去根据它的官方文档，这边有它的官方文档，我们打开看一下。然后它这里也有这个配置文件，你可以看到它这个配置文件是非常非常齐全的，它把所有的选项它都列举在这个配置文件里边了。那就在这里，这边有一个探测器，它推荐是使用这个 TPU 的，这个 TPU 名字叫这个名字，但我们没有，我们这一步就直接给它删掉了。有兴趣可以去搜一下。然后配置文件到这里呢，就其实已经配置好了。注意一定要先把配置文件配置好，再去安装这个应用，不然的话它可能是安装时候会报错。但你也可以根据它这个配置文件，你自己再添加一些更多的这些属性，都是可以的。它每个属性都可以再自定义的。我们就不讲这么多废话了，我们接着往下面。然后就是安装软件了。其实安装软件也没有什么好讲的。我就不直接打开，我就按照博客上面讲了。首先呢，我们需要创建文件夹，也就是我们刚刚说的。我在这个 FreeGate 下面又创建了一个 camera， 然后 camera 下面是它的一些文件。然后我们直接来安装，应用名呢就叫 FreeGate， 然后它的这个仓库，我们就直接复制这个就行了。然后仓库标签复制这个 stable， 然后有这个 NV。驱动的，其实这个标签其实无所谓。如果你不用 NV 驱动的话，也是可以用这个标签的。大家跟我一样就可以了，避免以后如果你有显卡的话，可以再加这个 NV， 后面再可以再加嘛。然后呢，服务我们就用 Simple， 然后它的端口就是5000，我们两边全都填5000就可以了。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挂载。首先呢，需要挂载我们的配置文件，也就是刚刚我们写的这个 config.yum， 它这个 mountpath 就是 config.yum。然后之后呢，我们再添加一个 hostpath， 挂载我们的存放录像，它有一些配置文件之类的，它自己生成的一些文件。它的挂载的路径就是这个路径。然后呢，它需要一个缓存，
我们这里选择 npt dir 就行，然后我们的路径选择这个路径，这个 mount path。最后呢就是权限的问题了。这权限问题呢，其实大家应该都知道，用 root 权限运行并不好，但是有一些应用，比如说这个，它只能用 root 权限来运行。所以我们点开这个高级的这个设置，取消这个 root as non-root，然后我们把它只要前面这两个改成0就可以了。其实这些安装应用其实是没有什么好说的。如果你连安装应用这边都看不懂的话，我建议你去看一下我博客置顶的小白入门的那些目录，按照目录一步一步学习到这里就可以了。这些都属于是高阶的，所以我讲的会比较快，讲的就比较简单。然后我们就可以添加 Home Assistant 集成了。其实你部署完之后，你可以点开那个网页，然后你会发现可以看到你的摄像头的页面。如果你看不到，那就说明有问题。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添加集成。同理，这个集成呢，它是要在这个 HACS 里面添加。我们点击集成，搜索 Frigate， 我们这里边已经添加过了。添加之后，它应该要重启一下，重启这个 Home Assistant， 在我们这里边就可以重启了，重新启动。重新启动之后呢，我们到我们的这个配置集成里边，再添加这个 Frigate， 它一般会自动发现，它这边就会提示有 Frigate 可以添加，让你添加，然后再输入你的这个链接和端口。链接的同理，我们这里也给出了，注意你这个名字记得要和我一样。然后呢，我们就需要安装 DoubleTake。DoubleTake 呢是把 Frigate 和 DeepStack 连在一起。这个 Frigate 呢检测到人，它会推送到 DoubleTake， 然后 DoubleTake 呢把截图再发送到这个 DeepStack 进行 AI 识别。同时呢，这个 DoubleTake 还提供人脸识别到某人，就比如说识别到我，它就会自动推送一个 MQTT， 然后它还会检测人数啊等等。我们就是通过这个 DoubleTake 人脸识别还有它的人数检测来进行一个 AI 进行一个自动化。所以呢，我们需要安装这个 DoubleTake。安装这个 DoubleTake 其实很简单，因为我已经开发好了。我们直接在这个可用应用里边搜索 Double， 我们安装这个稳定版。当然，我建议你也是提前建立好这个 DoubleTake 的文件夹，然后名字也是一样，直接复制它的。这也没什么好讲的，只有这个储存，我在这边已经写了。这个储存你改成这个 hostpath， 然后映射到我们刚刚创建的这个 DoubleTake 就可以了。然后创建好之后呢，我们需要修改它的配置，我们可以直接把我这个配置复制一下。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点这个 DoubleTake 打开，然后这边会有一个配置。需要改的地方就是这边 label， 如果你不只是人的话，比如说小猫小狗，你这边可以加上杠 cat 杠 dog， 其实和刚刚这里边的配置是一样的，和我们刚刚这个 Frigate 这边 track 就是识别到什么，这边 person 那边就是 person， 这边 car 那边就 car， 这边 cat 或者 dog 那边就是一样的。和这个 labels 是一样的。然后呢，我们还需要改的地方就是这个 camera， 就是相机的名字，你可以改成你自己的。如果你有多个相机的话，你可以多个相机的名字。这边的相机名字就是在 Frigate 那边的名字。然后这边探测就是 DeepStack， 就是 AI 的那个东西。然后呢，我们先可以把这个都填好，然后 key， 等你要设置 DeepStack 的密码，你可以自己这边先填一下。填好之后呢，这边的灯会亮。当然，你这边这个 DeepStack 还没有安装，所以它这边肯定是红色的。但没有关系，我们继续往下安装。然后呢，就可以安装这个 DeepStack 了。DeepStack 的这个社区也有的。这一步就是比较经典了，因为它支持 CPU 和 GPU。这边会让你选择你的镜像，你是用 CPU 来处理这个 AI 呢，还是用你的显卡来处理这个AI？
但我这里是有一张显卡的，所以我选择 GPU。如果你没有的话，就只能选择 CPU。选了 GPU 之后呢，然后这里呢会有让你填你的密钥，其实这两个都是密码，但虽然我不知道它的区别是什么，但尽量你可以填成一样的。这个是管理员的这个密钥，然后这个呢就是普通的这个密钥。填上你的密钥，记得和我们刚刚这边你要设的这个 key， 这个 key 其实就是应该就是这个 key， 反正两个填成一样的就行了，大家可以测试一下。然后这边的环境呢，我们要选的这个人脸，它这边还有一个环境检测，我们一般只要用到这两个就可以了。同样，这里网络我们不要弄，接着往下，这边也是默认就可以了，全都默认。但是到这个资源与设备这里，如果你上面选的是显卡的话，你这里要选择显卡1；如果你没选显卡的话，你这里就无所谓，然后保存就可以了。我这里也写了比较清楚，设好之后，它所有的灯都会变成绿色。那下面就是比较重要的训练。训练呢，其实也是比较简单的。我们来到这个 Double Take， 我这里就不打马赛克了，就大家直接看就好了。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train， 这个 train 呢就是训练的意思。我们可以在这个 match 就是匹配到了。如果你是第一次的话，那你 train 里面肯定是空的。match 呢，你可以去摄像头下面走一圈，走一圈的大部分应该就是这样 on no， 然后是0%。on no 0%，应该是这个样子的。我们呢可以这样 add new， 我们输入你的名字，比如说 level， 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点击 create。我这里还选我自己好了 ，Sagit。创建好之后，我们选择后呢，我们就可以来选择，就比如说这个是 on no 嘛，我们把它勾上，就是把这个选上。选上之后，我们点击 train， 就是让它训练 ，yes。然后你再去摄像头再转一圈，你可以去看一下是否检测到你。你训练的越多，还有各种场景、各种光线下训练的越多，它的识别就会越精确。然后这个训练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在我们的 Home Assistant 这个 MQ7T 下面，你会发现它会多了一个这样的实体，就多了我们的名字。它会检测它我们的状态，就经过你可以看这个属性，它会给出一些值，比如说我们下面要用到的这个 file name， 就是它的截图的名字，还有它的时间戳等等。然后尝试了，其实就截了几张图，然后它的识别的，他认为识别准确率应该是69%，他自己说的。如果这边就涉及到一个排错，如果你全部都弄了，但是呢，它这边依然没有出现你的这个名字，就你这边 double take 这边都已经，比如说这个都已经识别都有你的名字 name Sagit， 也有你的百分比了，但是呢，它其实不是这个全率的，因为我刚刚已经看到了，我看到一个例子啊，就像这个样子，它的识别率在73.43%。但是呢，它这个检测并没有变成全率，它是这个红色的。我们可以点开它，往下面滑，它会这边有个 check， 就是检查 box area too low， 意思就是说这个盒子就是它检测这个框框太小了。其实这个东西可以控制一个东西，你可以看它的盒子的层积18×25，就是这个盒子的边框，它的面积就是450。他说是小于1000，这东西可以用来控制什么？就是控制一个范围，意思是说，因为人离摄像头越近的话，它这个检测的框框，就这个盒子肯定是越大的；越远呢，它肯定是越小的。所以大家可以自行测试一下，在一个范围，它这个盒子应该是多少它的层级，因为它这边都会显示，这边有个 width 和 height， 就是高宽嘛，1825乘起来就是450。这个值，因为我设的值你可以看到是1000，它官方默认是10000，10000的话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以我这个摄像头的它的
分辨率的话，这个设置其实在这个 configure， 然后在这里边，这边有一个就是准确率的时候，我设的准确率是60%，也就是说高于60%呢，它就会识别出来这个 Segit， 它就会推送到这个 MQTT。同时呢，它要满足这个 mini area， 就最小的这个 box 的面积，我这里设置是1000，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摄像头，你可以去测试一下哪些范围它的值，自己乘一下是多少。像一般这种红色的，就说明是没有检测到或者检测失败，或者是未知，就比如说 unknown， 它这边 check 它都会说明，就比如说这个信任度太低了，就是没有到60%，因为它是0%嘛。然后它的 box 也是太小了，因为远，才580嘛，它远，离得远它就是盒子就小。这个 double take 主要遇到的这个问题就是这2个问题。如果你的问题是这些灯都不亮，那一定就是你的这个链接是不对的，哪个报错哪个就是链接的不对。然后呢，接下来就是自动化了。在讲自动化之前呢，我们需要先了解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个 double take 它给出了哪些接口，我们可以在 Home Assistant 的这个 MQTT 集成直接看到这些集成，包括我们检测的人，还有相机。其中这个相机的传感器呢，它会在检测到人的时候输出一个人数，然后30秒后呢，它就会恢复成0。所以我们可以用这个传感器来检测是否有人，可以充当一个人体传感器。还有这个 double take 杠 unknown 呢，它就会检测出没有识别出是谁的，就是未知的人，它会输出一个 JSON， 和我们这个 double take 杠 Segit 就是识别到某人，它也会给出一个 JSON。这 JSON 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讲这个属性，它会给出这样的一串这个 JSON。这 JSON 里面包含了很多信息，它检测的所有信息都是，比如说哪个相机拍到的。这里区域我们没有设置，按照理论，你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这个 Frigate 和 Double Take， 它会有一个区域，比如什么客厅啦、厨房啦、前门啊、后门啊。其实这些东西也可以用你的 Camera， 就是让 Camera 名字改一改嘛。比如说前门叫 Front Door， 就前门嘛；后院呢就是用后院 Garden 之类的这种名字来命名这个 Camera。然后呢，match 就是我们匹配到的人的名字，比如说我们这里匹配到了 Segit， 然后它匹配的概率呢是69%，是否匹配？是。让它盒子的大小，就是它可以描述一个远近嘛。然后呢，这个 type 就是截图，这个没什么好讲的。然后它识别的探测器是用哪个探测器识别的？因为我们只有一个 DeepStack， 其实它这个应用这个 Double Take 它可以接很多的这种 AI 的探测器。我这里呢只讲这个 DeepStack， 其他官方文档里面有很多，还有它的文件名，这个文件名等会我们是非常需要用到它。然后它这里面还有一个这个截图，这个 file name 其实也就是这个截图的名字，它其实呢可以开启Base64的图片编码，就是很厉害的。当然我这里没有用到，也就是在我们的这里边有个 Base64。如果你开启编码了之后呢，它会把截图编码成 Base64， 发送到这个 JSON 里边。后面我们可以调用它。然后接着往下看，其实这些传感器呢，它都是在 MQTT 发布的，它们在发布的主题是这个样子的。这个相机呢就是 Double Take 杠 Camera， 然后杠 Camera 的名字。这个也是 Double Take，Unknown 的话就是 Double Take 杠 Matches 杠 Unknown。识别到人的名字也是一样的，就是 matches 杠人名。其实到这里呢，我们就如果会玩 Node-RED， 心里已经有数了，我们可以怎么去调用它实现一个自动化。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安装一下 Node-RED。Node-RED 呢其实是有社区版的。其实社区版的应用的好处，就一些人就一直会问我，就用社区安装这些应用有什么好处？为什么不用自定义呢？自定义全都可以实现。好处就是我这边讲的时候，我可以不用讲，我就直接说一路默认安装就可以了。因为社区的部署开发，它的原则就是一定要让用户可以默认的安装，默认的就可以运行起来，不需要额外的配置。就一些基础的功能，你甚至都不需要配置，你就一路安装，它就可以用了。所以呢，这个 Node-RED 我就不仔细讲了，就一路默认安装就可以了。注意它的名字一定要和我的名字保持一致，就叫 Node-RED。让我们打开看一下。这是我的 Node-RED，
然后呢，我们进来之后，你这边应该是个空的，就比如说像我这样，现在是个空的。然后我们需要先给它和 Home Assistant 的链接起来。我们点到这个3个横杠节点管理，然后呢，我们要安装这个节点，我这里边已经安装了，你在这边搜索复制名字，然后安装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下面还用到了一个 Telegram， 因为我是用 TG 来发送警报的，你可以把这个 TG 这个集成也安装上，这个插件也安装上，这样搜索一下，安装这个1个月，这个第一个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刚刚安装好了 Home Assistant 集成之后，我们先就是这样空白的地方，我们这边往下拉，找到这个 Home Assistant， 随便拉一个过来，然后双击打开。这里呢应该是你现在一个新的 serve， 我们点击，在这里输你的名字，输你的 URL， 然后你的 token。这里我们的博客会讲到 token 的获取方法，还有这个节点的。还有它那个节点的 URL 其实是很简单的，这个 base URL 就是这个。至于你的这个名字要和我的一样，那这里我也给出了这个 DNS 的生成的方法，还有它的一些原理，你们直接可以打开看一下。当然你也可以不想去了解，我们直接把名字应用名粘贴进来，比如说这个 QB 吧，它这里就会帮你生成你的链接。那下面呢，它也讲了一些原理，然后获取这个 Access Token 的方法呢，我们就直接到你的这个登录的名字，然后一直往下，这个长期访问令牌，我们创建令牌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下面会讲2种这个 Node READ 搭配这个 Double Take 的教程。首先呢，我们来到这里，这里呢是可以看到有很多的这些模块。然后呢，如果你和你的 Home Assistant 连接好了之后，这些模块是可以获取到你的 Home Assistant 的状态的，就是里边的一些集成的状态。就比如说，我们可以这样，按照我们的，我们这个先擦掉。按照我们这个来讲，就是如果检测到人，就是把这个摄像头当做一个人体传感器，就如果检测到有人经过，我们就开灯。但是呢，需要检测一下灯的状态，看看灯有没有打开。如果灯本来就是开着的，我们就不动；如果灯是关着的，我们就开灯。首先呢，我们需要用这个 event state， 就是它的状态，检测它的状态。这个 entrance 就是实体，我们这里呢是谁可以搜索的？我们直接选这个 camera， 因为我刚刚前面说了。camera 有人经过的时候，它会变成一个数字，就变成几个人。你可以在这边设置，有2个人的时候，它在开灯。大于小于，大于等于小于等于，可以发挥你自己的想象。当有2个人的时候，大于等于2，对吧？大于等于2的时候，它在开，这也是可以的。但是我们这里只要不等于0 ，is not 就是不等于0。也就是有人，只要有人就可以，然后我们完成。当然你可以给它起个名字，检测到人。然后呢，我们需要判断一下我们的灯现在是否是开着的。这里面需要用到一个 current state， 就是现在的状态。这里是双击打开灯状态。然后这里的实体的 ID 我们也是可以搜索的，因为我用的是这个墙壁开关，我的灯其实不是智能灯，但是我的开关是智能开关，所以我们选择这个我的这个开关，然后它的状态如果是就是关的就是 off， 然后 OK。如果是关的呢，我们就要把它打开嘛。我们把它打开就是 call service， 就是执行一个动作。这里呢就是开灯，然后这里呢我们需要这个 domain， 它的意思是你的这个设备是一样怎样的设备。如果你是灯呢，就是你本来就是智能灯，就是 light， 但是我这里其实不是，我这里其实是个 switch，
开关，我们点击这个，然后呢，它会有一个我们需要执行的动作。turn off 就是关嘛，turn on 就是打开。我们 turn on 打开，然后这里就是实体，实体我们还选择我们刚刚那个，就这个，然后完成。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把这个连起来，然后部署就可以了。这个之前呢，可能会有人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就是这一步添加节点的时候，就你发现添加不上，对吧？没有用。就比如说我这里随便添加一个是吧？这边设备是要添加一个新的，这里你这边设置完之后呢，这边点击添加了嘛，对吧？点击下这边还是你刚刚添加那个节点，你就直接点击完成。我这里就点击取消。点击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先直接点击部署。即使你什么都没做，你只添加一个节点，你要点一下部署，这样它的节点，你添加的节点才会生效，然后你接着往下面做就可以了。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去摄像头下面走一圈，再回来看一下。好了，刚刚已经去试了，走了一圈，你可以看到呢，它这边就会显示有2个人，其实它的检测应该是不是那么准，其实就我一个。然后呢，灯的状态是关的，它的具体的时间它会写。然后呢，它执行了这个打开在什么时间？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玩点高级的了。刚刚是一个学习，下面我就直接来个实践。就是如果检测到某人，就比如说检测到我，要发送信息给这个 Telegram， 就 TG 的机器人，但这里 TG 机器人需要你自己去提前部署好，这个比较简单，我就不讲了。但网上也有很多是用那个企业微信或者 Service 酱这种通知的，你也可以去研究一下。我这里呢是用的 TG 机器人，因为我们发现国内用这个 Node-RED 的 TG 机器人的比较少，所以就研究了一下这个。这呢我们就需要来，这里我就先把它，这个我就不要了，我就删了，你可以自己玩一下。这里就需要我们自己来研究了。首先呢，就开头的我说的要安装一个 Telegram 的这个。同理，我们随便先拉一个进来，这边要添加一个新的你的机器人节点。这呢是你的机器人名字，然后这个 token 呢就是那个 bootfather 给你的一个 token 填进来，然后还有个 chat ID， 这也可以不填也可以填。这个 chat ID 呢就是那个机器人跟你聊天，它会有个 chat ID。那这些方法，如果玩过 TT 机器人的应该都知道，我这里就不废话了，自己去弄一下吧。然后呢，我这里就是添加好了，有一个我的机器人。这边还不是先不能删的，你这边添加好之后呢，记得要点一下部署。我这里就不重复添加了。然后呢，我们需要用的是 MQTT-in， 这个是它默认就带的一个插件。为什么要用这个 MQTT-in 呢？其实我也想用 Home Assistant 直接拉取这个。可以看到，其实这边呢其实是有我们的这个传感器的，那个传感器呢也是输出一个这个 JSON 的数字，但是这个 Home Assistant 的这个模块它里面是没有直接获取这种的 JSON 的一个格式的，它都是获取一个开关的状态，是否是什么，是这样的一个表达方式，它不是直接拿出一个数据。所以呢，我们就需要用 MQTT-in， 你们可以直接这边搜 MQ， 可以看到这个 MQTT-in 就来了，是吧？我就直接用我这个了。其实这边也是一样的，我们需要新建一个 MQTT 节点服务器，因为这个是没有密码的，我可以给你直接看啊。可以看到，就是把我们的这个 MQTT 这个链接填上去，然后自动链接，使用新的绘画更新保存就可以了。这边呢 ，action 呢就是订阅一个主题，然后主题呢就是我的名字，就是 double take Marches 杠你的名字，拿下来默认就可以了，完成。你这边输出呢可以自动检测，也可以直接 JSON。这里我们就自动检测。
这种检测之后呢，我们需要让它这个 JSON 格式化一下，方便我们的 node-read 调用。我们直接搜 JSON， 也就是我这里。JSON 呢，这边选择 JSON 字符串与对象互相转换，格式化 JSON 字符串，完成。我们这里就可以把它连起来。接下来呢就是重点了，我们搜一下这个 function， 就是这个函数。这函数的内容就是这个样子的。这个函数的内容是根据我们后面要推送的这个信息，就比如说我们这个 Telegram， 它这个机器人，它这个接口，它能识别什么样的信息？我们可以看一下，我这里博客上面也给出了它这个链接，我们需要去看一下它的一些说明。它的意思是，就是它的内容 sent and receive 就发送或接收，它需要赋给这个 payload 点 type， 也就是说这个 payload 点 type 就是它的发送文件的或者是文字的一些类型。它有 message， 就是它的内容是一些文字 ；photo 它可以发送一些照片，它可以发送音频、文档，这个什么贴纸吧，应该是什么 radio note 等等等等。这里呢，我们只要用到这个 message。其实看到这里，这个什么 payload 点 type， 你可能就懵了，因为你没有接触过。但我也是才接触没2天啊。我们直接点进来看一下，你可以看到，就比如说这个 JSON， 你可以看到呢，它的属性，也就是说它输出了之后，它的信息是在这个 MSG 点 payload， 它是可以层层递进的。如果你弄一个 debug 的话，这个 debug 呢，就是可以看到一些日志，就在这调试窗口里面可以看到日志。我们可以把这个 JSON 直接给拉过来，我们部署一下。你可以看到呢，这边它就在这个 debug 里面就可以看到，它是一些层层递进的关系。也就是说，我们需要调用这个，比如说我们要调用这个 file name， 怎么去来知道这个 file name 的内容呢？可以看我们的这个 JSON。我呢定义了一个变量，它的变量是美元符号，然后 file name， 然后就是这个什么 msg 点 payload 点 match， 就是点这个 match， 点 match 下面的 file name， 在 match 下面的 file name， 那就是它了，是吧？其实是很简单的。所以呢，它这边说的 payload 点 type， 意思就是说我们直接把这个 payload 点 type 赋予一个值，它的值就是字符串。赋予一个字符串的名字叫 message 就可以了。然后赋予这个字符串的名字之后呢，我们还需要知道它的内容。可以这边说了，这个 type 的类型对应我们的内容的东西，这个 message 的内容就是一个 text， 就是预算文字的意思。所以我们还需要在这个 message payload 点 comment 里边输入一串你要说的话。所以呢，我这里边的这个函数就说了，我们再定义一个我们的这个链接，因为像它这边说了，它可以直接去发送这个图片，但是呢，它这个图片必须是一个这样的格式，什么 photo index 点 file id， 这其实就比较麻烦了。其实我没看懂它这个是什么意思，它是一个文件的 ID， 我没有理解，所以呢我们就不用这个，因为 Telegram 它会自动解析你的那个链接嘛，我们只要把我们的照片的链接发给它不就可以了吗？是吧？所以呢所以我这边定义了这个链接的地址，也就是因为我这边用了 Ingress 反向代理，如果你没有的话，你可以自己反向代理，这里我就不赘述了。所以呢，我们就需要把这个 file name 和这个我们的链接给它拼起来，它就是一张照片了。我们可以试一下，我们把它暂停过来，然后这边 file name 我也知道，是吧？就是一张照片，当然照片比较丑啊。然后呢，字符串的相加，这是一个大家基础的编程知识了。字符串的相加等于字符串拼接。所以呢，可以看到我们这里
这里加了引号，它是个字符串，然后加上我们上面的这个 file name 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把它赋给这个变量 URL 啊，接下来这个内容呢，就是我们的要发送的一些东西了。chat ID 是我们的这个还是那个 chat ID 嘛？注意这个大写。type 就是这个 payload 点 type 冒号就是 message， 记得这边有个逗号结尾。content 就是内容，内容呢你可以自己自定义，我自定义一个什么 Scikit 抓住你了感叹号，然后呢加上我们的 URL， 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自定义的这个图片的链接，然后这个 return message 就可以了，就完成了。可以看一下我的 TG， 然后呢就可以看到，如果你在你的摄像头下面经过，被它 AI 识别到了，它这边就会输出 Scikit 抓住你了，然后是一个链接。因为我这个返乡代理的这个域名没有映射到公网，所以呢它这个链接是不会变成图片的。如果你链接是一张图片，并且你这个是在外面是可以访问的，它这边就会显示一张图片，就把你的照片拍上去。所以呢，看到这里呢，你可以自己发挥想象。这 Telegram 就是 Telegram 的，这个是 Telegram Center， 就是这个 Center， 就拉过来就可以了。所以看到这里呢，其实你可以发挥自己的想象，你可以在里边添加，比如说 matches， 对吧？名字。你可以在这边直接调用杠 name 点 name 是谁，然后它还有一个这个时间戳，就直接点这个时间戳 ，payload 点这个时间戳就可以出现时间了。所以呢，这个东西你可以发挥自己的想象，是无限可能的。但是这还有个问题，就是如果你这个重启的话，就这个 MQTT 重启，它重启的话，因为它是订阅的嘛，它会订阅到上一个信息。也就是说，如果你的设备重启的话，它就会订阅到上一个信息，它就会发一个重复的信息给你，这是一个缺点，因为我没有加一些判断。但是这种判断的话，就对比上一个发送信息，就是上一个东西、上一个内容是否改变的话，那判断是比较难写的，所以我这里也没有写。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写些判断，就比如说这个开灯，日落的时候再开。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对您有所帮助的话，请一键3连，这对我很重要，非常感谢。